影视剧是如今大多数人日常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一部分，这点对于宅男宅女而言更是如此。不过随着越来越多的烂片出现，观众们也变得越来越没有耐心。今天我们就给大家推荐一部好剧，开播仅一周就力压雪中悍刀行与小敏家，热度全网排名第一，甚至于许多读者表示这是今年唯一一部没有快进的良心剧。在未播之前，许多人都不看好肖战与黄景瑜这两大顶流，虽然说两人在年轻一代中的演技已经很好的，但与李幼斌等老前辈相比还有着极大的差距。不过开播之后，与大家想象的有多不同，肖战等人的出色表现让这部剧有了极大的看点，并且在开播首日就已经热榜第一，并且将热度保持了整整一周。如果说两人的表现不好，那么必然经受不住时间的考验，这部作品也不能够一直收视长虹。宦宫子弟与军人子弟竞争好激烈，王牌部队一开场就介绍了两位主角的出身，一人是宦宫子弟，一人是军人世家出身，极具反差的身份让两人一上来就显得格格不入，充满了火药味。而在刚刚现身的第一天，顾毅也因为超高的颜值以及气场征服了一众与自己身份相同的人，成为了其中的代表人物。而高亮同样因为火车上戏谑的挑衅成为了平民方面的代表。从陈情令到王牌部队，网友们欠肖战一个影帝。在陈情令中，肖战凭借着自己的表现就已经征服了诸多观众，海外版上演的时候更是让诸多外国观众为之折服。不过大红必然伴随着争议，对此就有人表示，肖战的火爆仅仅是依靠运气，与他本人的演技没有任何关系，换成其他人依旧可以大火。随着此类的言论发酵，也让此前喜欢肖战的粉丝产生了一定的怀疑。